时间阅读 La Lecture。 他的创作者是西班牙绘画大师毕加索，这也是绘林时间第十八次介绍到毕加索的作品。这幅画描绘的对象是玛丽·泰雷斯·沃尔特，这幅作品创作于1932年，现在保存在巴黎毕加索博物馆。我们看到画面上的女人胸口半露，搭着披肩，膝上搁着一本书，坐在椅子上倚着黄绿相间的椅背，她又抬起头来，若有所思却坚定地看向远处，这既显示出她对爱情的向往，又有一丝的忧虑。整个画面极具曲线美，色彩的搭配非常特别。下一集我们将欣赏一幅法国印象派画家古斯塔夫·卡耶伯特的作品，绘林时间法国巴黎。